大家好，我杨峰。台湾财经界名人财信传媒董事长谢金河在他的脸书贴文，谢金河说，他与金华酒店董事长潘思亮的看法相同。他们在1年多前，美中贸易战开打不久之后，都同时的认为，台湾与越南将受惠于美中贸易战，台湾每年 GDP 会因此增加1到2个百分点。所以谢金河的论点是，台湾将因此而走出一波30年的大跃，30年的大行情。谢金河的预测到底是为台湾的经济前景点燃了一把希望之火，为台湾的产业吹响冲刺的号角，还是说谢金河是位红顶学者，只是为蔡英文政府吹吹风，涂抹政绩？我们来看看谢金河的说法，如果有道理的话，那将会是台湾人的幸福，如果说的不对，自然要驳斥，要批判。谢金河的主要说法是直居于因为美中贸易战的缘故，第一，在中国大陆的厂商会撤出中国；第二，由于厂商撤出中国，国际订单会有一部分转到台湾来；第三，为了对抗压制中国，台湾会重新得到美国的青睐，美国今后将会大力扶持台湾产业，重新在台湾建立供应链。基于上述这3个逻辑，谢金河认为，台湾经济将因此而走出一波30年的大跃。台湾在1月11号总统大选，蔡英文大胜在野党竞争对手之后，是成功的连任。只不过有许多人担心，蔡英文胜选是因为搭上了香港反送中的列车，在台湾燃起了反中反共的情绪，而不是因为蔡英文政府在经济建设上有任何的政绩，所以这些人十分的担心台湾未来的经济前景。台湾的经济前景有什么可忧心的地方呢？在经济方面，由于蔡英文在2016年上台之后，不愿意承认9·2共识，因而遭受对岸大陆的抵制，减少了从大陆来台观光的旅游次数。到目前为止，台湾的观光产业仍然在阴霾之中，同时台湾的农产品出口也受到了限制。还好，农产品出口不是台湾的大宗产业。另外，这10几年来，台湾的经济和产业面临了瓶颈，屡屡被韩国超越，被大陆追赶。与对岸的中国大陆相比，台湾领先大陆的产业，除了晶圆半导体的台积电之外，已经不多了。这些都是台湾近期的经济景况。然而，台湾在未来所面临的最大难题是，由于两岸关系陷入僵局，台湾没有办法与其他国家签订自由贸易协定。长此以往，台湾会慢慢的失去竞争力，被边缘化，这是对台湾十分不利的情况。在这种不利的大环境之下，台湾又如何能够走出一波30年的大跃？这是谢金河必须要思考的议题。很可惜的，这2年谢金河的公开讲述中没有提到这一方面的问题，甚至于整个执政的蔡英文团队都没有提到这一方面的议题以及应对的办法。自由贸易区的问题为什么那么重要？因为台湾的经济高度仰赖对外贸易，是属于出口导向型的国家。台湾如果不能够参加区域自由贸易，被排除在外的话，那么就形同增加了关税，无法与贸易对手国竞争。对台湾来说，这是一个严重的课题。现在世界各国都在加紧自由贸易区的谈判。目前在台湾周边正在进行自由贸易区谈判的有 RCEP， 这是东协10国与中日韩还有澳洲、纽西兰15个国家的自由贸易区。另外还有中日韩3国之间的自由贸易区谈判。最后一个就是台湾海峡两岸之间的 ECFA。ECFA 虽然不是自由贸易区协定，只能算是 FTA 的前身，但总算也是一个经济贸易合作协定。不过，由于两岸政治局势的发展， ECFA 有可能在今年年底终止。两岸的僵局未解，
而蔡英文政府又不愿意承认9·2共识，台湾就无法参加任何的自由贸易区。也许蔡英文政府应该要求美国和日本支持台湾，并且是拿出实际行动来支持台湾，分别和台湾签订自由贸易区协定。但是以目前美中台三方的局势来看，这又是绝无可能。到目前为止，美国对台湾的支持只是停留在口惠不实的情况。这1-2年来，所谓的台湾旅行法、军舰靠港等，都只是名义上的支持，并没有实质的好处。这是目前蔡英文政府亲美抗中政策最大的一个迷思，也是最大的一个不解之处。去年2018年1月，谢金河在台湾大学 EMBA 的演讲，他说美国杀华为，华为一定会很惨，台湾产业将因此而受惠，美国将来必定会力挺台湾的产业。所以谢金河整个论点都是围绕在美中贸易战，他的说法是有相当风险的。第一个风险是他把美中贸易战和台湾经济受惠画上了等号。美国与中国大打贸易战，台湾的确可能会得到一些好处，但是美国未必就会因此大力扶持台湾的产业。川普上台的口号是什么？是美国优先。川普打贸易战，目的不是要让其他的国家得到好处，而是要重铸美国的制造业，让产业搬回美国，流向美国，是要让美国再次伟大的。所以川普发起美中贸易战的目的，不仅仅是要压制中国的崛起，还要重铸美国的制造业。比如说，美国最近加强对台积电施加压力，要求台积电在美国大选之前做好决定，赴美设厂，尤其是美国国防部委托的芯片制造部分，要在美国本土生产。这是美国再一次的以国家安全为理由，这个要求背后就是美国要重铸制造业的路线，当然也是川普要在今年总统大选之前完成他的政绩清单表列。所以美中贸易战不表示美国一定会，或者说一定得要支持台湾的产业，这两者不是等号，把两者画上等号是一厢情愿的说法。谢金河的第二个风险是，如果美国与中国达成贸易协议，不打贸易战了呢？台湾30年大运不能够假设在美国与中国大陆一直打贸易战的前提之下。第三个风险，按照谢金河的论点，台湾走30年的大运必须是美中贸易战持续打下去，美国获得最终的胜利，并且形成所谓的自由经济世界联盟，将中国大陆隔离在外。问题是，如果美国与中国的贸易战中没有取得最终的胜利，因而导致将中国排除在外的自由世界经济联盟无法成型，那么这30年大运的希望肯定落空。在这种情况之下，非但是希望落空，台湾还会落入巨大的经济风险。因为一旦美国没有取得最终的胜利，非但围堵不了中国，中国大陆反而会在全球形成自己的贸易网络。而问题是，台湾跳上美国的经济战车，以美国为唯一的筹码，如果美国无法在贸易战上取得最终的胜利，台湾将会被彻底的边缘化，这是非常巨大的经济风险。还有第四个风险，其实也是谢金河计算谬误的地方。谢金河的观点是，美中贸易战，美国大力扶持台湾的产业，会让台湾的经济因此而增长1到2个百分点，并且持续30年，台湾的黄金年代指日可待。但是凡事都有正面和负面的因素，有正面和负面的效果。谢金河的假设只计算了正面的效果，对负面的效益却完全没有说明。刚刚前面说了，两岸的僵局使得台湾无法加入任何的自由贸易区，签不了这些自由贸易区的协定，影响是很大的。因为台湾经济高比例的靠出口、靠外贸，
如果台湾不能够参加自由贸易区，那么台湾的出口产品关税就会比其他国家高，但是谢金河并没有把这一点算进去。如果我们把负面因素算进去的话，那么谢金河所认为的正面因素就必须要有加倍的果效，好让其中一部分冲销刚刚所说的负面效应。打个比方，如果负面因素造成 GDP 减少1到2个百分点，那么正面因素就得要有3到4个百分点的贡献。那么谢金河为什么要在这个时间点，尤其是在总统大选过后，再度提出这样的看法，并且还添加了台湾会从此走上30年大运的说法？我们来看看谢金河过去曾经说过的2句话。谢金河曾经说韩国瑜不喝酒睡不着觉，这句话后来谢金河道歉了。谢金河也曾经评论过郭台铭，从政要有中心思想，这是因为郭台铭在去年表达了转换跑道，要参加总统大选。韩国瑜与郭台铭都是蔡英文竞选总统时的政治对手，当然了，谢金河有发表政治看法的权利，但是在选后这个时间点，是不是要为执政当局的经济政策保驾护航，我们也不妄加揣测，就让观众们自己去思考。重点是台湾今后要走哪一条路线，哪一条路线对台湾才是最好的，也许我们这段时间就可以验证。如果谢金河的论点是正确的话，可能需要长久一点的时间，但是如果他的观点不正确的话，最快1-2年就可以得到验证。谢金河是台湾财经界的名人，名人的传播效应大，如果他们的说法错误的话，反而对社会会造成伤害。杨峰有必要提出这一点让大家参考。根据我们刚刚说的4个风险，杨峰认为谢金河是过度乐观，并且还忽视了台湾可能被边缘化所面临的经济风险。台湾要如何在美中贸易战中寻得机会，开创新局？另外，台湾在无法加入全球自由贸易区的潮流之下，如何把冲击降到最低？杨峰会在未来的节目中做更进一步的探讨。杨峰这2-3个星期因为出门在外，所以这几期的视频大致上只有声音，敬请各位见谅。今天就说到这，谢谢各位的收看，也请不要忘了支持订阅风云天下杨峰频道，祝福大家，下期再会。